再带您看到2020塔鲁杯全国少年篮球锦标赛，19日开始，为期3天，是在东华大学美伦校区的体育馆开打。那么，有来自全台21队的国小男女球员们齐聚一堂，期盼借此赛事呢，从小推广篮球运动，也增进儿童的品德教育，并缅怀致力奉献少年篮球55年的陈胜仁老师。全国少年篮球锦标赛延续了超过半世纪，今年是第52届赛事。而为了缅怀陈胜仁老师致力奉献少年篮球55年的精神，第一届的2020 Taro 杯全国少年篮球锦标赛首度移师花莲东华大学美伦校区体育馆举行。来自全国21队500位体育小将同场较劲，以球会友。4年前，我们曾经来过花莲办了第48届的全国少年篮球锦标赛。那今年呢？因为陈胜老师他逝世了哈，所以我们很感念陈胜老师对小朋友的这种爱心啊，所以我们特别的到花莲再来举办这个塔鲁杯的这个少年篮球锦标赛啊，那也给花莲的小朋友啊一些原住民的小朋友啊偏乡的小朋友啊，希望他们能就近啊有机会啊在花莲这样的比赛。未来也希望说能够继续持续的来办理这一项的全国少年国小的篮球的比赛，那也希望让更多的孩子能看到花莲的美，看到花莲的好。2020 Taro 杯全国少年篮球锦标赛有来自全台北中南以及花莲的北昌国小、中诚国小、中校国小、中正国小、明莲国小5年级以下学童参赛。除了期盼借此赛事从小推广篮球运动，增进儿童品德教育，促进身心健康，也希望借由赛事鼓励师长和小朋友们在赛事闲暇之余可以欣赏探索花莲的美食与景点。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